大家好，我是何舒适，这里是舒适说电影。接下来两期我们将分享一部真人版的狼人杀电影《人狼游戏》。本期是《人狼游戏》上篇。十名脖子上戴着奇怪项圈的同班同学在一栋建筑物中醒来，他们被迫在这里玩一场赌命的真人版狼人杀游戏。游戏规则很简单，十名玩家分别为狼人和村民两个阵营，其中狼人有两个，他们得以少胜多淘汰所有村民才能获胜，反之八位村民也要找出两只狼方可胜出。同时村民阵营中还隐藏四个特殊角色，分别是预言家、灵媒、守卫和疯子。预言家每晚可以鉴定一位玩家的身份，灵媒可以查探当天被票死的玩家是否为狼，守卫每晚可以守护一位除了自己以外的玩家，而被守护的玩家当晚狼人是无法杀害他的。疯子表面是村民，实则也是坏人，他得暗中协助狼人获胜，这样他才能跟着一起胜出。每晚八点，所有幸存玩家要集中投票，选出一位可能是狼人的玩家并将他淘汰。晚上十点到隔天六点，幸存玩家得待在自己房间不得外出，狼人则会在半夜出来杀害一位村民，直到最后胜出的一方可赢得一亿奖金。在这个过程中，任何违规的行为都会被淘汰，至于那项圈就是夺命符，只要玩家被确认淘汰，项圈就会启动把他勒死。抽到普通村民身份的优等生女主看完这灭绝人性的规则后觉得很不可理喻，乖乖女露娜是女主的好友，她一言不发。卷发女莎莉亚是十人中最熟悉狼人杀规则的资深玩家，正当大家都纳闷自己为什么会被抓时，墙上出现了以死赎罪四个大字。另一边，警察局也接到了十名学生失踪的报案，所以小领导明仓带着老警察赵屋负责这宗案子。他们来到学校后却发现真正下落不明的有11人。原来之前有个叫水谷的男生向露娜告白，结果这事被其他同学发现还当成了笑话。之后水谷觉得丢脸就时常旷课，碰巧被抓的十人也或多或少跟这事有关联，所以水谷有绑架动机，他被暂定为一号嫌疑人。晚上八点，第一轮投票开始，目前大家都还看不清局势，不敢轻易出来跳身份，所以这一轮大概率是盲投。可就在这时候，露娜竟站出来引导大家先淘汰丽花。原来之前水谷向露娜告白后，丽花不知出于何种目的居然带头欺负起露娜，所以露娜想借机报复。其他人为了保命也顾不上那么多，就附和票死炮灰女丽花。临死前丽花说自己也是受害者。另一边，警察找到了丽花好友宫本武，宫本武承认和丽花一块欺负了露娜，但他也不知道原因。更奇怪的是，不久后丽花竟毫无缘由地停止了欺负露娜的行为。画面一转来到了晚上12点，狼人现身首秀，淘汰了炮灰男八重。隔天幸存的八名玩家开始跳出身份，督助跳的是预言家，他验了莎莉亚是村民，但奇怪的是羽田川也说自己是预言家，他查验了露娜是村民。这一情况两位预言家中至少有一个是假的。另外小东也跳了灵媒的身份，他说被票死的丽花是村民。警察这边继续调查，他们发现失踪的十个人里，眼镜妹松叶曾经提到自己收到过一封玩狼人杀的邀请函。原来这十人中确实有五人是在好奇心的驱使下自愿接受神秘邀请函的邀请，但他们怎么都没想到这游戏真是要人命，所以现在也十分后悔。警察赵屋听到狼人杀这个游戏后神经也被触动了，就在三年前赵屋的女儿也参加了这个游戏并莫名其妙的失踪，直到现在生不见人死不见尸，为此赵屋十分自责。所以当他得知这事跟女儿失踪有关联后就更加上心，他想要找出真相。于是两人再次回到了学校，并获得一条新线索，有个叫马杜的混混男生曾经对丽花有过流氓行为。另一边，游戏第二轮投票就要开始，这一轮为了谨慎，凡是跳过身份和被验过身份的玩家都优先存活，而眼镜妹松叶是灵媒小东的女友，所以小东要保她。现在只剩下女主和炮灰二号坂田，出于女主光环的保护，
坂田毫不意外地成为了第二个被票死的玩家。警察这边找到混混男马杜，谁知马杜说自己之所以对丽花动手，全是受露娜的指使。原来露娜父亲和马杜母亲是上下级关系，所以露娜被丽花欺负后就找了马杜，并以此做要挟，让马杜好好地教育一番丽花，让她别再欺负自己。事情发展到这儿，新的问题又来了。赵屋想不明白丽花为什么会无缘无故地欺负露娜。回到游戏这边，女主在鬼门关走了一遭后也很害怕，露娜就来安慰她，并说相信他俩都是属于村民。可这种看似套近乎的行为却让女主开始怀疑露娜的身份。第二晚，狼人选中了女主，可碰巧守卫也是守护女主，所以狼人没能得逞，这一晚是个平安夜。到了第三天，灵媒说第二个被票死的坂田，他也是村民。至于两位预言家，他们同时声称自己查验女主的身份，督助验出好人卡，可宇田川却说他是狼。这情况其他人秉承着宁可杀错也不放过的跟风原则，决定晚上先票死女主，然后再让灵媒查验死去女主的身份，以此揪出假的预言家。女主不想坐以待毙，她现在已经确定宇田川不是狼人就是疯子，所以当务之急她得说服其他人站在自己这边，转投宇田川。碰巧这时候督助找到了她，并猝不及防地挑了自己的真实身份，疯子。原来督助谎称预言家是想要浑水摸鱼，查探出真实的狼人。他也误以为宇田川是真的预言家，所以当宇田川说了女主是狼人后，督助就迫不及待地向女主抛出了橄榄枝，求联手，求联盟。而督助这一跳无疑是雪中送炭，瞬间让女主理出了头绪，找到翻盘希望。他分析真预言家很大概率已死，宇田川完全确定是狼，灵媒身份也十有八九是真的。现在仅剩的露娜、莎莉亚和松叶身份未明，这三人中必有一个是狼人，可这头狼到底是谁，督助也没找出来。所以他先顺势稳住了督助，并要他在投票时支持自己。接着女主找到了莎莉亚，因为第一轮假预言家督助瞎蒙说莎莉亚是村民，假如莎莉亚是狼人就验错身份一事，身为资深玩家的他应该不难猜出督助是个疯子，从而提前跟他联手对付其他村民。可莎莉亚并没有这样做，所以女主猜他是好人。听完分析，莎莉亚也被说服，她转投到女主这边。现在幸存玩家还有七名，女主想要活着还得多找一名支持者，这时候她只能把希望孤注一掷地放在露娜身上。警察这边还在深入调查，他们推测丽花之所以带头欺负露娜，很可能是因为她也喜欢一号嫌疑人水谷。但这事很快被宫本武否掉，原来宫本武曾经看到丽花跟美术老师纠缠不清，他觉得这两人的关系才是不一般，于是警察去找美术老师，却意外发现老师也已经失踪了好几天。可在老师失踪前，有人看到露娜出现在他宿舍里，这一情况警察大胆推断露娜和老师才是真正的情侣关系，而丽花之所以跟老师纠缠，很可能是因为露娜找人威胁丽花一事。查到这里，真相已经开始慢慢浮现，原来看似单纯的露娜才是隐藏最深的狠角色。晚上第三轮投票，女主和宇田川各得三票，关键一刀留给了露娜。最终露娜在一番纠结后还是选择友情，送走了宇田川，女主再次逃过一劫。这边投票刚刚尘埃落定，警察那边又有了新进展，他们找到了美术老师，可人已经被杀。现在警察认为能解开谜团的唯有一号嫌疑人水谷，只要找到他，谜底就能揭晓。第四天，灵媒小东死了，现在有狼人嫌疑的还有露娜和松叶，但松叶和小东是情侣，她不太可能会对男友下手，所以露娜是狼人的可能性越来越高。而今晚的投票也是最关键的，如果找出狼，村民就能获胜，反之找不到，他们也会一败涂地。就在一筹莫展的时候，大厅又出现多了杀人犯几个大字。警察这边通过查看监控，终于找到了失踪多日的水谷。可让所有人意外的是，水谷并不是绑架案的幕后黑手。原来老师从丽花口中得知露娜的所作所为后，也觉得她不简单，就提出分手。结果
露娜因暗生恨杀了他。过后他竟找来水谷帮忙处理杀人现场，完事后露娜就不告而别，消失得无影无踪。为此水谷误以为露娜是害怕被抓才躲起来，就四处找他。露娜这边也因为杀人犯这三个字想到了水谷，毕竟杀人一事也只有他知道，所以露娜认为幕后黑手就是水谷。警察这边本来也把找到真相的希望寄托在水谷身上，可结果并不是，而案情也因此变得扑朔迷离。正当大家没有头绪时，警察居然在莎莉亚的电脑中发现了几段关于狼人杀的视频。女主这边也把整个事发经过重新推理了一番，她觉得现在唯一的疑点是丽花带头欺负露娜的原因。她推测丽花应该也是受人所托，而这人就是她最要好的朋友莎莉亚。原来莎莉亚也暗恋水谷，当她看到水谷告白失败后，就对露娜心生妒忌，还借闺蜜丽花之手教训她。过后也是美术老师被杀那一天，莎莉亚竟意外看到露娜不仅玩弄水谷的感情，还利用他去处理杀人现场。看到这儿，他完全无法原谅露娜的自私。碰巧很早前莎莉亚也有关注到这个赌命的狼人杀游戏，于是他联系运营方组了这个局，并一不做二不休，把那些曾经欺负水谷的人一并带进来接受惩罚。到这里真相就基本大白，可游戏还得继续，杀戮也没有因此停止。时间来到了晚上8点，这是决定胜负的最后一场投票。为了求生存，有狼人嫌疑的露娜和松叶同时挑了保镖身份，可就在洗白的过程中，松叶意外露出了破绽，他忘了女主第二夜被人守护一事，结果露出马脚，暴露了自己的狼人身份。到这儿，狼人失败已成定局，但莎莉亚不按套路走，他为了替水谷报仇，竟不顾游戏输赢，执意要投死露娜惩罚他。可到最后女主还是成功说服他，他要露娜出去后就找警察坦白自首，并还水谷一个清白。最终狼人松叶被票死，疯子都筑也跟着被淘汰，幸存的三位村民胜出。正当他们以为可以活着离开的时候，屏幕竟显示游戏还有下半场，只有连赢两场玩家才能全身而退，所以这场没有硝烟的杀戮还在继续进行。好了，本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下期我们接着讲狼人杀的下半场，我们到时候见，拜拜。